Hello， 我是阿金，欢迎来观看这个短片 RPG， 名字叫做 Box 箱子。这里是啊，这个游戏有一个让我非常讨厌的地方，就是它的字型是一种特殊字型，然后很小，那个有点模糊，不是那种很正常看得清楚的字型。然后这是一个脱出游戏，精神脱出游戏吗？应该不会有什么恐怖的场景出现。继续玩吗？而且这个人物看起来有点 Q 啊。这是书架，里面夹了一张纸条。哇，那个字真的是超讨厌的。纸条一，这水手好像可以记录啊。这点东西的声音怎么咚咚咚很诡异啊 ？Memo 一就是纸条一，他们上面写着说记得要去买礼物。礼物，这个吗？这不是就是礼物吗？June 是几月啊？七月还六月吗？13号，希望你生日快乐，而且希望你能在这天怎么样收到很多快乐的祝福。希望你这天快快乐乐就对了。不管是看起来好像是谁的生日礼物，不能拿吗？这样，我要点完我再去点箱子，那个箱子看起来不太妙。这样，这是什么？有一个假面，有一个面具在架子上，拿着假面入手了，可以戴吗？不行，这个是用来干嘛的呢？里面放着衣服，看起来这间房间的主人应该是一个男生，男性，因为里面放着男性衣服的样子。盆栽没什么重要，我刚起来的床。这个房间没有门呢，你没有注意到吗？这应该不是一个正常世界，这可能是在一个思想框框中啊。Tyaru Locks 啊，密码锁啊，我知道了，密码一定是这个，对不对？这个 June 我忘记几号了，我先从6月13开始了。依照我微弱的记忆。我英文没有像大家想象中那么好啊！成功了，成功了，换到下一个场景了。啊，记录一下。咚哒叮咚，够了没啊？记录需要这么诡异的音乐吗？弹钢琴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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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还听他整首弹完呢，够了吧？他说虽然他不太会弹钢琴，但是像这种简单的曲子他还是弹得出来的。我弹不出来，对不起。这是一个女生的人偶，上面挂着一个纸条，纸条二，看一下，纸条二，他纸条上面写着说这里有几头羊，几只就是羊，寄羊干嘛？上面锁着，需要一把钥匙才能开。甜点套餐。他说杯子底下有什么东西？小小的钥匙。线索都在房间里面嘛。这边可以开了。打开箱子，里面有一把剪刀，拿着。可以用吗？不行，跟刚刚那个假面一样都不能用，放在身上而已这样。啊，人我可以剪了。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我在弹钢琴会出现别的曲子吗？啊，不会，不能走开，弹的就要听他弹完了。终于，来捡人偶。不就，哎呦，人偶喷血了。我捡人偶没有得到什么道具之类的吗？我干嘛捡？没有什么重要的道具或线索，我干嘛捡啊？而且音乐变得很奇怪。怎么是一个数字？我没有线索，谢谢。阿扎米有几头羊？
这边没有羊啊，这没有羊啊，用 A 的好了，零，不对，一，二，九，他问我有几头羊，四头羊哪来的四头四这个数字啊？我完全没看到，还是我眼馋啊？而且很随小，是为什么？十个数字我选到最后一个才真的中了那个答案呢？今天怎么回事啊？我 RPG 的神力今天完全没有加注在我身上啊！主角又换了，这是日记，读插月插日，今天。有点看不清楚啊。他说今天他要把所有他发生的事情都用文字记录下来，不管是用纸条啊，还是要写日记。怎么跳了那么多页啊？插月插日，我好像生病了。六月十三号，今天是我的生日，我去买了礼物。啊？很高兴，但是都苦你苦吗？那苦。哦，他说他是今天生日，然后他收到了礼物。他虽然很高兴，但是礼物是熊的玩偶，他好像不太高兴了。送他熊玩偶好像不太爽。有人送你礼物还在挑？插月插日，那个孩子在练习弹钢琴，这是练习的曲子啊？这什么字啊？看不啊？他说这是。弹的曲子好像怎样比较好听了，所以看起来有很大的成长了，越弹越好了。但是波古卡，但是我送他的人偶好像没有很注重，就是说啊，我刚刚把他人偶剪掉了嘛，他就说他不太保护自己的玩具了，就把人偶用坏了这样子。然后他又说，因为他还小的关系，所以看起来很可爱。今天我去那个女生的家，好像是女朋友的家吧，去玩，然后去打扰了义母，就是他女朋友的妈妈，还有他的女朋友的爸爸。见到他们的面，感觉很紧张，而且这样说起来是纪念日快到了，他的礼物他想要送他戒指，纪念日可能是交往纪念日还是结婚纪念日啊？那比女应该是交往纪念日吧，老婆的话就不是说比女了，是说老婆这样子。他说这里是哪里？好像是一直看到梦，做梦的感觉，而且想要出去，好像一直卡在某一个地方出不去。插月插日，他想要出去外面，想要出去外面。啊？怎么又到六月十三号了？他说。你拿着吧。这谁写的？什么意思啊？是一个密闭空间吗？封锁空间，密闭空间。现在没有看电视的心情。什么？好温暖吗？那什么字啊？你们知道日本他们的日式睡觉就是睡在地上铺棉被，直接这样睡，不像我们一定要睡在床上。垃圾桶里面都是一些纸屑，在这些乱七八糟的纸屑当中，找到了一张已经皱巴巴的纸条。Memo 三，该如何？伊都兹诺托那里什么东西旁边放着 啊？再接下去，后面就读不出来了，已经读不清楚了。什么东西？一的旁边，啥？日历，1258的数字用红色的笔圈了起来。1258密码吗？这是镜子，全部看到都是反向的，镜子中的世界嘛，都是反向的啊。我懂了，8521。八五二一，八五
二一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哎、欸，不是啊，反过来是什么？五反过来是什么？不可能吧？喂，写一下，五八八八三二一吗？还是我想太多了？直接打看看，一二五八，一二五八，哎，二的相反是什么？五八八三五一吗？好困难哦，八三五一。哎、欸、哎、欸、八八八二五一哦，八二五一才对啊，搞什么，我突然觉得我的逻辑变得好差哦。熊，难不成要捡熊吗？这个就是刚刚那个日记上面写的，他讨厌的熊玩偶，生日人家送他的礼物。哦，他出现两个选项，一个是用剪刀把它给剪开，另外一个是用剪刀去刺熊。我可以等一下再搞这个东西吗？花不重要，又是日记，读。差月差日。他说：“我知道这样下去是不行的，全部都不是真的。但是现在，可是可的，现在能把我的面具给拿下来吗？啊？他是说他活在面具后面吗？现在想要把面具拿下来已经太迟了，这样子的意思吗？都是大人的，到底该怎么办呢？”差月差日，每天我都在想这些事情，而且我的想法越来越强烈了，好像真的存在了一样。昨天门打开，看见女朋友很温柔的笑着。啊？啊？差月差日，非常开心，每天都很幸福。再下去，我已经写不出什么东西了。差月差日，我去买了戒指，还有自己的一些东西，跟女朋友的一些东西。他没洗你，还没得名啊，屋里的。嗯，他说什么东西想要试看看，还是什么小？看不太懂。差月差日，我是个傻瓜，真正的傻瓜，我是个笨蛋。但是，都输入可都冇得去，但是他想要做什么事情也没办法。他那就打击了，不过那些女孩子、女朋友，那个女生生活在我的里面，啊？啊？什么叫做生活在我的里面？我在这之后的页面都被撕掉了。嗯？五 A 什么？上面写两个字，看到一个五，一个 A， 什么五 A 啊？看不啊？等下，我记录一下。啊，按错。这个，我先选择剪熊看看，把他的线什么剪掉了。仔细看他的缎带那边好像写了什么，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哦。嗯，就这样啊。これは大切なもの，就这样。啊，床下面有纸条啊。四号纸条，绝对要记得的事情，女生还有熊，还有你自己，还有头，而且你只要出去一次就没办法回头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对啊，他上面写的跟我讲的一样，这什么意思啊？女生自己头熊，五 A。五 A 啥什么东西？好诡异的游戏啊，有点看不懂啊。元宝箱，
五啊，五是什么啊？五吗？不是这样子吧 ？A 嘞，这怎么拼啊？五，五五吗？五 A， 这边我真的想不出来，我真的想不出来，所以我直接去看了解答。他叫我看上面，我真的想不出来啊。密码就是四跟五啊，成功了。完全不知道有什么关联存在，这是要看某某推理小说之后才会了解吗？还是什么奇怪的梗？台湾人不知道，但是日本人知道的。他说：“赶快从这边出去吧。”门又有锁，这个数字我也看过了。他这个数字其实就是最后这个。熊女生还有你还有头，这上面其实就是这四个数字。问题是这四个数字跟答案的数字，我真的想不出来那个到底是线索是怎么出现的，谁知道吗？2725就是密码。某某人对那个名词跟这个数字的关联有什么关联的地方吗？有什么相通的地方吗？谁可以在那边留言一下，告诉我，我真的搞不懂那个推理的逻辑啊！前面有个戴面具的家伙，他说：“你这家伙是爷父亲。”哎，他说：“来吧，跟我一起玩人偶吧。”这哪是人偶啊，这是死人头吧？但是看吧，打了一个，到底是谁把人偶的头？给割了下来，谁做了这么残忍的事情？为什么要把他搞得这么可怜的样子呢？可罗杀那一点，不要杀我，请不要杀我，我会一直跟你玩的，所以不要杀我，我会一直跟你一起喝茶，一起跟你讲话聊天，所以拜托不要杀我，我不想消失。这个讲话到底是那个男的还是上面这个男的？皮耶鲁克莱纳拉主动引诱那个女的。他说我不会让你消失的，我会一直让你怎样留在我的梦中的，所以拜托不要杀我，一直留在我的梦中。嗯？不知不觉玩到 1D5 了，怎么回事啊 ？1D5 醒不来的梦，我有点搞不清楚这个游戏啊。再玩一次吗？密码跟那个数字解答我都知道了嘛。这次我如果都不拿这些东西的话呢，直接解谜。看过的东西我就不再看一次了。613，这下面好像写，哦，刚拿过的东西我就忘记啊。这边有剪刀了，剪刀。我刚刚是不是因为把这个人偶给咔嚓了，所以说会变成那个诡异的结局了？在我的梦中，我老爸来找我玩，叫我一直留在梦中，不要走开，这样子。是我这次剪刀什么我也不拿了。8251嘛，又来这边了。45，直接出去。熊什么的也不管了吗？熊，我因为我没有带剪刀，所以身上什么道具都没有啊，没办法切，也没办法戳啊。直接出去看看。就是说，这是一个短篇的多结局 RPG。过去就回不去了，怎么都没到哦，出口哎、欸，我没有碰到刚刚那个变态、啊，又醒来了一次。这个是我女朋友对不对？她怎么戴着面具来找我？这是，哎、欸，
箱之中。欸？喂，为什么按了 ESC 又再来一次？这是在干嘛？直接往结局迈进。八二五一。我觉得我一个，啊，算了，不要记录了，很短嘛，所以说不要记录了，没关系。戳熊，戳熊，哟，仔细看缎带上面好像写了什么，这是重要的东西。不要理他了，不管我是捡熊还是戳熊，好像不会影响什么，直接出去看看。二七二五，哼，现世报啊！他说：“你在那边干什么？”我才刚我把重要的东西杀死了，回到开头，明明不是很恐怖的东西，奇怪，我的汗毛又站起来了，重新开始。哦，我不要杀熊了。刚刚才把熊刺死，马上现世报的报应就来了。戴着假面，我这次戴着假面出去看看，只戴着假面。多结局游戏啊，很有趣。八二五一。这次不知道会碰到什么。二七二五，啊靠！按错，搞屁啊！喂嘿！我这次戴面具怎么没有碰到人？哎，我觉得这个女的一定是有诡异的地方。照刚刚之前的纸条写起来，这女的真实存在吗？她说：“你还是没有把你的面具丢掉呢。”她说：“你还没有把面具丢掉，因为这个面具一定是你还需要的很重要的东西，对吧？但是没有关系的。”あなたはずっとあなたのことを見ているから。他说：“我一定会一直看着你的，所以你不用担心。我会一直一直一直永远跟你在一起的。” ED 四假面，我觉得 ED 四应该是那种逃不出自己的那个叫什么小圈圈跟方格中吗？逃不出自己的思想中了。而且怎么有字幕啊 ？ED 四是重要结局之一吗？我是不是还少了一个什么结局啊？哦，原来箱子打开之后，里面还有一个纸，还有一个戒指在里面啊！刚完全没调查，没发现啊！带着戒指出去，多结局游戏每一个都要试，感觉好累啊！这应该就是他买给女朋友的戒指。哎，回来了。他说：“你的名字是什么？头发是金色的，而且笑容很可爱，皮肤很白，而且手脚也很漂亮，很修长。穿的衣服是白色的连身裙。出现了嘛？这不就是我们操纵那个人物吗？这个就是他女朋友吗？主动。”包括呢，你刚才的他说你一直都在我身边，是我的好友、好朋友之类的伙伴。你最重要的东西是什么呢？当然就是你啊！好肉麻。他说：“啊，原来如此，我好高兴哦。你对我来说也是最重要的东西，是在这世界上最重要的东西。”
我也很开心呢。都哥，我能看你这样说话，我也很开心呢。托你的福，我真的觉得很快乐。哎，我觉得那个女的根本不是真人吧？她挂号起来的字好像是从自己嘴巴里面说出来，就是一人扮两角，有点人格分裂这样子。她说最近常常我们常常在聊天呢，说了很多话呢，但是你应该也觉得累了吧？她说对啊，在现实世界中生活好累啊，应该可以去休息睡觉了吧？把我的事情全部都忘了吧。周东口，而且外面的现实世界你也不要再想了，好吗？呢？这个女的根本是怂恿男主角做个尼特之类的吗？而且我面具也戴上了。那个女的说：“我会一直守护着你的。”不管是谁都能都没办法来打扰我们，就算是你也一样。他看着我，哎，他在跟我说话吗？他在威胁我吗？就算是我也一样，就算是你也一样，这样吗？他说：“我绝对不会消失的。”好恐怖的游戏啊！这个游戏是要对着玩家施压就对了啦。又醒来了一次，然后说：“刚刚那是……哎、欸，这是……哎、欸。”我碰到箱子就直接传送了，这个就看过了嘛。早上都看过了，再下去一次，这次没有带到其他的东西，我想说带剪刀下去看看。什么也没有啊！不小心碰到箱子就传中了，再演一次吗？哎、欸，这次完全不一样了，来到女生面前，而且她没有戴面具了。我就知道你会来的。什么？她说她一脸很觉得不可置信的表情。但是我知道你的想法，你所有的事情我都很了解。礼物，哦，我把礼物给他了，真是漂亮的戒指。嗯，谢谢，我很开心。但是很奇怪，啊，什么？你选的戒指的大小好像跟我的手指不太合呢，真的很奇怪。你为什么哭了呢？他说：“赚了，不要再努力了，不要再这样下去了。我知道的。我知道你的所有的事什么？明明当机我真不包括告诉。”他说：“我知道，我本身所有的东西都是你做出来的假的东西，假的事物。”就是说。这个女的是她想象出来的，简单来讲就是这样子，是这样吗？所以她不想要醒来，她想要一直存在梦中，这种温柔的噩梦，真的好吗？你忘得了我吗？我要出去，我要离开她，我要回到现实世界中。不要，咿呀哟，咿呀，不要。不要离开我！哎呦，耶，哎，怎么又来到这个地方了、啊？这不是 ED3 吗？我出不去、欸，搞屁啊！下面第二个选项是继续做梦，第一个是直接走出去。完蛋了，我觉得我应该是缺了什么东西，对不对？看一下，剪刀还在。这样日记，这日记都看过的，完全都没有改变，一模一样的东西了。我注意看看，他刚刚的字好像有改变，他说要去找他女朋友，
门直接是开的、欸，不用密码了吗？这边字是一样的，把漂亮的戒指给他了，然后他又说 size 不合，而且他觉得不安心起来，不安起来，他说没有关系。哎，字不一样了，他说听到我的声，就算听不到我的声音，或者是就算摸不到我，我还是会一直存在你的身边。啊，那个是你把我们产生出来的，你制造了我们，因为这原本就是想象中的女生嘛，想象中的女朋友。他说：“来吧，回来吧。啊”怎么有个小女生直接冲过来？那不是弹钢琴那个吗？他说：“你赶快回来吧，那个小女生的钢琴越来越好了，而且你什么都还没有错过。”现在回来还来得及。ED2 礼物，怎么这么多结局啊？天哪，这个游戏我到底玩完了没啊？我玩了47分钟哦，不对吧？我要不要稍微剪一下 ？Thank you for playing， 我今天就玩到这边了啦。他这个游戏我记得好像有七还是六个结局了，然后每一个结局都差不多，都跟你拿的东西是有差别的。那可能就是你有没有同时熊，你有没有捡死娃娃，或者是你有没有带着某样东西去那个出口这样子。然后这是整个发生在梦里面的一个讲述自己心病的故事吧，应该是啦。他可能是在形容说我们人生中可能。有些人他就是钻牛角尖，然后逃不出自己心中的一个小框框，常常就可能会做出一些傻事之类的。他是在形容这种心境。OK 啊，那我今天 Box 就玩到这边，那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